403地震过后，各界启动灾后重建。内政部长刘世芳6号听取国土署报告花莲重建专案办公室的服务成果，其中租金补贴部分计划户数有1900户，已有948户提出申请，其中822户已在5月底完成拨款。花莲县总共有39栋的建物获得弱层补强的补助核定，那其余案件呢，也协同国家地震中心、国家住宅中心逐渐完成。短期安置的旅宿有68户住入，那媒合完成租屋58件。另外在红单部分，全国共有110件，其中花莲县共有90件，而强制拆除费用也将参考花莲县新办公共工程用地拆迁补偿自治条例，制定每坪补助单价。那后续呢，会跟我们的赈灾基金会去拟定相关的重建架构房屋等等的补助方案，来降低重建户的一些负担。403强震过了两个月，花莲重建专案办公室也积极协助推动重建工程。内政部也表示，面对气候变迁所造成的灾害，应该要从土地及建物管理层面来思考，强化各项防灾准备，有效降低灾害造成的影响。原视新闻物流改造马耀、徐嘉荣台北市城报道。